今天要来吃这一家，我要吃生鱼片，在台南安南区的2000亿室内座位区加水，2楼也有用餐区。啊，瓜嫂，今仔这2楼的包厢拢恁的。哇塞，这个神神的上菜啊！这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吗？这是什么寿司？我看一下，哎呦喂，一定要叫2份啊，第2份才半价。是他们的活动吗？菜单上面有写。嘴巴看出是什么东西？我们看啊，它不见了。哇，这个是什么鱼啊？河鱼。可以吃的。我讲一下，这种好的鱼啊，我爱吃这个啊。黑金华拢有吃，胡椒蒜虾饭加150块，满满鱼啊！哇塞，这小会合啊爸，我要8个黑阿姐买。父亲节快乐呢！生鱼片做的蛋糕，好水啊爸！这上不上？上来，我把它加油。一中狗沙拉呢，蟹膏，一人一个，这就用心呢。那个刀工有点特别，前头都没有了。然后要告诉你呢，一起生鱼片，它还没有你穿。 一鱼2吃啊！不吃生鱼的会这样，烫起来真的是又嫩又 Q 呢。煮过的比生吃还好吃。干菜，然后是有干贝面、虾、龙虾跟白虾，就对了。它是虾子，真正会端耶。我操，你今天也是以后你各这2家。完此了，一个人1000块。我的鱼头还没打包给爸爸。